今天分享一款花朵拼接包，实用的水桶包身，包带长短可调节。视频演示用到了宽3毫米的棉槽线、3股线钩织以及3.5毫米的钩针。首先锁边起针，第一步钩织花朵的部分。起针完成后，编织5个锁针，返回第一个锁针，编织1个引拔针，将线连接成环状。第一圈首先锁1针，然后绕线圈编织12个短针。12针结束，在第一个短针上引拔连接。第二圈首先编织2个锁针，跳过第2个针目，下一针编织1个引拔针，接着编织2个锁针，后面跳过1个针目，下一针编织1个引拔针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。我们按照2个锁针、1个引拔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6次。第二圈结束，在第一个锁针空隙处编织1个引拔针。第三圈首先编织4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编织1个长针，将线拉到和起立针一样的高度。重复操作，在同一个位置一共钩织5个长针。第5针结束，后面再编织4个锁针，在下一个锁针空隙处钩织1个引拔针。这样完成第一组花瓣，后面重复操作，一共循环6次。第3圈结束，这样完成第一个小花片。接下来我们演示它的拼接方法。将第2个花片钩到第3圈，首先完成第一组花瓣的5个长针，然后在另外一个花瓣的第5个长针上将线钩出，返回第2个花片，继续编织4个锁针，在下一个锁针空隙处编织1个引拔针，接着编织4个锁针，在另外一个花瓣的第一个锁针上将线钩出，返回第2个花片，在同一个位置完成剩余的5个长针。我们在钩织最后一圈的同时，将相邻的花瓣连接起来，剩余的部分正常编织即可。包身最上面的一圈需要连接左右4个顶点，一共连接6个花片。第二圈需要连接相邻的8个顶点，同样连接6个花片。第3圈按照相同的方法连接6个花片。接下来我们编织底部边缘的部分，在其中一个花瓣的第一个长针上重新起线，将线钩出，编织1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编织1个中长针，后面按顺序编织3个短针，在下一个针目上编织1个中长针，在后面的锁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在第2组花瓣的3个长针上各编织1个长针。3个长针的线圈需要逐渐加长，与前面的几个针目保持高度一致。3针结束，在第3组花瓣后面的3个长针上再编织3个长针，这里的3个长针是逐步减少高度。3针结束，在第4组花瓣的锁针上编织1个长针。前面这里就完成了第一组花样，后面重复操作，一共循环6次。边缘的第一圈结束，在第一个针目上引拔连接。第2圈到第4圈针数不变，每一圈各编织78个短针。
边缘的短针完成后，以上就是包身的部分。接下来我们钩织包底的部分。包底的部分换小1号的钩针，首先环形起针，起针完成后编织2个锁针，然后绕线圈编织13个长针。13针结束，收紧线圈，将线一次性拉出。最后在第1个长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。第2圈首先锁2针，在第1个针目上增加1针，钩织2个长针。在接下来的每一个针目上各增加1针，一共钩织26个长针。第2圈结束，在第1个长针上引拔连接。第3圈首先锁2针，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长针，在第2个针目上增加1针，钩织2个长针。这一圈同样增加13针，每隔1针增加1针，一共钩织39个长针。后面第4圈和第5圈各增加13针，第4圈每隔2针增加1针，第5圈每隔3针增加1针。第5圈结束，第6圈需要将长针变为中长针，继续增加13针，每隔4针增加1针。钩织过程中将包底连接到主体上，首先编织1个锁针，将钩针穿进主体的第1个针目，然后将线钩出。返回底部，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中长针，继续将钩针穿进主体的第2个针目，将线钩出。返回底部，在第2个针目上编织1个中长针，后面重复操作，完成包底的最后一圈，一共钩织78个中长针。包底的部分完成后，将织物翻到另外一面，在包底安装一片网格板。包底固定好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制作包带的部分，依然采用虾辫的钩织方法，编织一条包带，将包带穿到花心的位置，并打结固定。这种打结方式既简便又可以调节长度，适用于各种类型的包包。虾辫的钩织方法可以到我的主页搜索标准虾辫。现在我们这款花朵拼接包就完成了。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